周生，你们好吗？大家好啊！你好，我係周生，歡迎嚟到周生深深的唱會演唱會。我係第一次嚟香港開演唱會啦，就係啟德中心感謝。再次感謝每一個朋友係你哋帶我去到好多我從來都唔敢想嘅地方。聽到了嗎？加油！後面的朋友聽到了嗎？真的好激動，雖然我的粵語有點差，但是遇到了最美好的你們，就發現一切都不可怕啦！香港的朋友們，讓我再次聽到你們的聲音。這一切都美好的跟做夢一樣，所以等一下我會聽到超級大聲的合唱《若夢》啊！